好，今天我要为大家荣誉的分享这一个，我们终于天成找到了这一个 Omega McDonald 的 Toyota 86。现在我们开始开箱这一个 Toyota 86了。 休息一下，接到 review 会待会再延迟继续，所以我们现在开始延迟这样子。喜欢这个 Toyota 86，而且我们把 sticker 已经粘好了。然后它因为它是很美的、很酷的跑车，它有一个最棒的事情，待会再跟大家讲。好，现在我们先看一下这一个 Toyota 86的前面写着 Racing 86，是啊，后面有一个McDonald的 logo。 再回来前面，车里面给它挡一盖，然后名字是Toyota 86。现在去到最酷的地方了，你看到这个开关吗？如果我们一开，这里的，因为这里是矮的。哇，你看车的灰亮哦。 非常酷的这个，我是最喜欢车子4辆车子都已经拍完了，我希望你们在 YouTube 上可以看到这4辆短米嘎的麦当劳短米嘎。